做的道理。来，兄弟们注意看，这位女士呀，开一个熟食小店也不容易。从画面里面就能看得到，这店里面的卫生各方面的确实也可以，对不对？挺干净的。但是呀，每天进来这么多顾客，谁也不在意呀。突然进了一位手不干净的人呀。来，兄弟们注意看画面，看到没？你说做这小买卖，你手咋这么欠呢？你说？老铁们看看吧，你说这仨女的是不是被踩了个最傻？这家伙让人家给踩的腰都弯啥样了？不过我咋就最得意他呢？咋回事呢？是同情弱势群体吗？老铁们，如果让你们选，你选哪个？老铁们看看吧，都说360行，行行出状元，人家也真是通过艰苦训练才成功的。所以说成功不是偶然的，而且不光需要自己的努力，还需要有一个严厉负责任的老师鞭策你才行。所以才有了这句话，名师出高徒。小样的，还挺能喝，看来今天我要不放开量，还真整不过你们呢。那我给这收腹的小吊带裙退下去的啊，我这肚子最少还能喝10瓶。能把我逼到这份上的真不多呀，你算一个，来吧，渴干就完了。哦哟。